本期视频给大家带来减压服星球之恋狂风的 PVE、PVP 的源码专精推荐。首先是 PVE， 基石选择枪锋利芒，为什么不推荐用元素引爆？给你们看一下，你们就知道了。咱们打9星跟10星回响都是赋能冰属性的，这个冰属性的赋能呀，触发不了这个基石的效果。来，咱们随便换一个电属性赋能，看一下，电属性跟其他属性都能正常的触发这个加元素强化的这个球，只有冰属性触发不了。打周本的时候可以带，常规情况下还是带枪锋利芒，它的提升也是实打实的，虽然概率有点低，但确实可以做到瞬间换子弹。基石讲完，讲源码。首先，同化、灼热、渐进、反击、麻醉这5个源码是 PVE 固定的。最后一个寒冰，打回响就用寒冰，打周本就给它换成气旋，然后打周本武器赋能酸属性，反正你赋能什么属性就换成相对的这个元素源码就可以了。可能有的兄弟会问啊，为什么要带灼热？因为它加的是技能造成的范围伤害，而我们狂风的2技能就是范围技能伤害的。PVE 的专精大家可以截图保存一下，然后下面的这个点到我的5级特殊专精大家也可以截图保存一下。特殊专精最后一个的话肯定是点轻装上阵，它可以缩小狂风的射击散布跟后坐力，这个是很不错的。然后我们来看 PVP 的基石还是枪锋利芒，元素引爆只对怪物有用，对人就更没用了，所以枪锋利芒才是狂风的答案。推荐赋能火属性，然后源码呢是同化、灼热、渐进、反击，前4个没有变，然后是燃烧，最后一个是连爆。连爆配合灼热能在瞬间打出高爆发的伤害。来给大家看一下，大家注意这个左下角的这个聊天频道这里啊，是有一个触发爆炸爆伤增加的一个效果的，所以在 PVP 脸贴脸的情况下是可以瞬间打出一个高爆发的伤害的，这是比较合理的一个 PVP 的一个源码搭配的方案。然后我们来看 PVP 的专精的话，大家可以酌情保存一下，就是我感觉应该还是有一些存在争议的地方的，大家也可以根据自己的习惯，根据自己的理解去做一些微调整啊，但估计调整的空间也不是很大，效果不是差别特别大。特殊专精大家也可以解锁一下，最后一个还是选轻装上阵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有什么不同的意见，欢迎大家在评论区讨论，关注我，主页有更多攻略。